专家说的都是对的，爸妈快被知识逼疯，边吃饭边跑怎么办？就让他跑跑噎到，养下去可能三岁不到就养死掉了。儿子有过动，老师给你建议，拨动他就会好。哥哥在看窗外的昆虫，可以把他一拳打死的跆拳道老师他都不管。我们说多动更专心的重点是你要动得对，是你才做错了，爸爸。哥哥应该上的是去野外抓昆虫课，专家一句话就把我们搞死了。我就去哪里找昆虫课？今天晚间九点，妈妈好神，东森超市33频道。